第三个要讲的中心的概念。好，这个牵涉到什么？我们的楷书啊，大部分都是右上斜，笔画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说都是平的？有没有？你们看看那个字体有没有？字体它是9宫格，都是很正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当然我画的是长的哈。如果是这样，它的一画上去一定是往右上，右上，然后到这里才会平衡下来。哦，光这个可以讲很久。那你说老师啊，如果斜的话，是看起来是斜斜的，是有一点这个感觉，斜斜的。所以呢，我自己有一个说法是怎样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比如说你的字往右上，对不对？往右上，对不对？右上呢，往有斜度的字啊，才会有动态的感觉。如果你的字是平平的，从左到右完全是平的，第一画这样，第二画这样，第三画这样，那个字呢是摆得很正 ，OK 是没错。可是呢，会是什么？平正的字啊，相对会变成笨笨的字，懂吗？就像人一样啊，你如果太规矩、一板一眼，人家说你这个人死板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人说平平正正的、很活泼的？很少，很少。字也一样。所以呢，我们看到目前有一些是像颜真卿的啦，或者是什么的哦。啊，其实颜真卿原来的字它并没有那么平正哦，它还是有右上斜的哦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有人学他，以为说，因为有9宫格以后，他就把字啊写得很平正，好写嘛。反正我就是照着9宫格，也画不会歪掉啊。反正直的就画很直，啊，斜的呢，横的呢就完全跟着那个9宫格画就可以了。可是这个会变成我上礼拜讲的，就反攻战斗体那一种啊，好，就是写平平正正啊，笨笨肥肥的就处在那里。很个性就很怎么样，很刚或者是很沉重的感觉，哦，让人家觉得很严肃的感觉，这不就会腿突？然后呢，像欧阳询，有的人是他以为他很正，其实欧阳询也不正，为什么？他还是往右上斜，右上斜。你要看这个，看这个字，其实历代以来字几乎都右上斜的。好，那右上斜，我有一个说法，就是说，好，你通通往右上，对不对？你要有一个姿态往从这里到这里，对不对？然后到这里有一点点往下垂的那种感觉。换句话说，它一定有稍微一个平衡，一个态势往下拉的感觉出来。稍微这里按稍微重，把它回收以后，这里稍微重，然后再拉过来，你会发现。它虽然要往右上一直上去，对不对？可是它怎样？有一个力量是把它搬回来的感觉，让它怎样产生了平衡。虽然它不是好，比如说9宫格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你不可能是从这里出去，然后到这里回来，它不会完全的100%说左边从左边那一点到右边那一点是完全的把它变成这样的，这样就不好了。搬成那样就是太规则化，而且太死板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它大概是右上大概是这么一点点，但是这里给它稍微重，力量稍微重，或者是笔画稍微粗一点的话，就好像它要拉下来，已经要拉下来那种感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不必要它拉到底下来，这个态势是告诉我们说，它就是已经，或者是有那种动态的感觉要拉下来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懂吗？好，所以有一点态势是往这边稍微带回收回来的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懂吗？那这个就是右上斜必须要注意的。第二个，因为我们的字里面。它的部首或者是它摆的，并不会左右完全平均，
懂吗？有时候呢，它右边重，有时候它左边重，甚至呢，它有时候上边呢跟下边它不会是平均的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它是，比如说我说这个木头的木，大部分是上面短，下面长，对不对？你可能说让它一样长吗？不可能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所以呢，它有一个安排，就是一个长一个短，上面以这个木为中心为基准，不能说中心。所以你会发现说，哎，上面比较窄一点，下面呢比较舒缓一点。这个文字的造型就是这样出现的，它不会说以这个为中心写的一样长，一样长一样短。那这样能看吗？你告诉我。这样变成矮矮胖胖的，所以应该是要上半部短一点，下半部稍微长一点。好，所以呢，它中心的概念就改变了。好，比如说我们说，好，写一个中间的中，它就会有一点斜度上来，这样过来。所以呢，它写也许呢，你要把它摆正中央。好，正中央可以，但是呢，这个距离应该会不同，这边的空间跟这边的空间会不同。正中央可以。那好，如果好，我说好，我要把它摆成一样，摆成一样哦。好，这边空间跟这边空间摆成一样，所以呢，你这一画中心点要改变，懂吗？中心点会改变，所以要特别记清楚。如果你这边空间不一样，或者是这两边长度不一样，你这个可能会达到空间的安排。如果你这个硬要把它摆成字的，这个完全一样，这个空间跟这个空间一样，那你这一画可能就不会摆在完全的正中央，懂吗？所以呢，这个是一个动态的中心，动态的改变，动态的中心。它并不是刻意要把它写成中间分作两边一样大、一样长、一样宽，懂吗？就像平也一样啊。好，如果你把它写成平，从这里画，可能是画到这里，这边稍微空，所以这边稍微空，这边从这里拉。啊，如果你要这边空完全一样的话，这边到这里完全一样的话，可能呢，这一画就画到这里了，这一画就画到边边了，它就不会完全中正，懂吗？所以呢，中心的概念有时候是这样产生啊，所以你不要太在意说，我左边右边完全空隙或者空间一样，或者长短一样。这个中心有时候是一个动态的，但是我在改的时候，有时候会故意跟你讲说，那你这一画中心，然后两边会不一样没有关系，这样比较好写，懂吗？那如果故意把它写成两边一样宽，结果呢中心不一样，看起来会比较怪啦。好，大概就这样。中心的概念。好，可以关掉了啊。